詞語一、蹤影，蹤影。二、昌盛，昌盛。三、充滿，充滿。四、甘甜，甘甜。五、繁華，繁華。六、傳揚，傳揚。七、廣為人知，廣為人知。八、聞名於世，聞名於世。九、首先，首先。十、接着，接着。11、最後，最後。12、遊覽，遊覽。13、觀察，觀察。14、到達，到達。15、欣賞，欣賞。16、興高采烈，興高采烈。課文第3段。到達馬灣公園後，我們首先參觀的是開引號香港花園，閂引號句號，那裡種植了超過20種本地原生的植物，句號。我們一邊細心觀察，逗號，一邊填寫工作紙，句號。我們發現這些香港常見的植物，逗號，不但外形奇趣，逗號，而且生長的方式很特別，句號。第4段，接着，逗號，我們移步到開引號南美園，閂引號句號。黃老師除了介紹仙人掌，頓號，葵樹，頓號，咖啡樹等南美洲的植物外，逗號，還給我們講解這些植物的故事，句號。